家好 ，Hola amigo, Hola amiga, Hola everyone。这是从拉斯维加斯去洛杉矶的路上，现在是6:26，我现在在休息区休息一会儿，喝点水，吃点咸鸭蛋，买的红心咸鸭蛋，还不错的。我们就看一看，它是中间比较开阔，然后两边都是洗手间。这边是大卡车，这边是有这个说明，我们看一下。风很大啊，风呢吹得很凉快一点。但是今天拉斯维加斯还是90度啊，90多度，温度比较高。Banners, red. Banner. Beautiful.拉斯维加斯出来到这儿，就是往洛杉矶方向去。这就有死亡谷啊，死亡谷。这是 Rise。我们现在是在这儿，在中国，离洛杉矶大概还有两个半小时的路程。好，谢谢他们的介绍。这是洗手间，有小矮墙，这就是那个沙子空啊，泡沫，生的那个植物都很低，水也是有点浑，沙漠里面挖的深井，弄的水。2.91，到这边都是3.4块。